大家好，昨天晚上没睡觉之前就学唱了一首歌，歌名叫《爱来得刚好》，是陈冰姐姐和夏恒哥哥唱的，希望听众朋友们喜欢听，谢谢。下一次相遇还要几秒？感觉着就凌乱了心跳。10年像一叶小舟，随波飘，满载着甜蜜的煎熬。我已知道，爱来得刚好。Oh, love you, love you, follow your heart. Love you, love you, just in my heart.我要为你架起一座爱的心桥，任风吹雨打也不会动摇。